扬州串儿。今儿重庆接近30度，别热，我越要吃那种超热的扬州龙轮，2块钱。豆腐你要一份，我要一份噻。鱼香羊肉丝1份。2个人吗？还有吗？只有2个人呐。我们一会儿吃得凉，你放心，2个豆腐哈。好饿，好饿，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鱼香羊肉丝第一口。哇，好好吃。但是吃不出羊肉味。吃得出来，你吃一夹都吃得出来了。刚是不是那个龙肉看起有点烦哈，刚刚扎米在。扬州串儿它不是那种好的那种扬州串儿。羊肉串我吃出了牛皮筋的感觉。羊肉串儿味道也一般，口感也不好。凉拌羊肚儿。好吃，今儿的主角灵芝豆腐，他那家灵芝豆腐又跟十味轩的不一样了。浇上一勺浓浓的麻酱，十味轩那个麻酱都比较偏向于北方的麻酱。那个麻酱都像我们从小吃面放的那种芝麻酱，每个地方有每个地方不同的吃法，其实没得说正不正宗，只要好吃就行了。鱼香羊肉丝麻婆豆腐饭，太安逸了。你说我2个人吃一碗啷个够吃嘛？简简单单泡个饭，然后去跑步去。哎呦，天哪！这鱼香肉丝配起真的只能喊天哪！是羊腔肉是吧？鱼香羊丝应该叫。它的羊肉龙儿其实都真的很普通，很普通。说哈了，说哈了。那个说哈。这个直播吗？拍视频。啊？拍视频，叔叔。把你照下来。哎，录起。今日消费100元整，看我那个汗吃了。哎，等会儿跑步那个这个。休息儿多，休息儿再跑噻，走。